泉州城调流鉴别教师淑文李碧竹，其我父家族日之日不可留，恋我心者今日之日多还有，中国万里双秋间，对此可以含个留。蓬莱文章见安骨，中间小写有情骨，故怀一行总书会，欲上青天难明骨，抽刀断水水尽流，古柏小树树尽秋，人生在世不轻易，明朝散发弄偏舟。